我们这么多年，竟然喝这么多酒。老顾，我就不信我每次都输给你。这个小姑娘她不懂欣赏我的好，就交给你了。 来了来了，小宁怎么了？喝多了。谢飞呢？他不是和小宁？谢飞也喝多了，好像还在酒吧。他也喝多了。顾总抱着小宁回来了，谢飞在酒吧喝多了。不用猜也知道了。 一定是表白失败。哎，顾总，我还有些事要出去一下，那小宁就留给你照顾了，房间在右边，右边啊。